无人机在类型、布局形式上具有多样性。不同类型、不同布局形式的无人机在操控方式上存在着很大的差异。但是在无人机的飞行控制中所涉及到的控制思想和控制的原理又具有一致性。控制的基本思想就是反馈。反馈理论的要素主要包含三个方面：测量、比较和执行。测量我所关心的变量与期望值进行比较，用这个误差来矫正调节控制系统的响应。而控制的关键就是做出正确的测量和比较以后，如何才能更好的矫正系统。无人机的飞行控制率，飞行控制率就是飞行控制系统形成控制指令的算法。飞行控制率描述了受控状态变量和系统的输入信号之间的关系。当无人机的飞行状态得到正确的测量以后，与期望值进行比较，飞行控制率就是根据两者之间的差异来决定无人机执行何种操纵，来消除实际值与期望值之间的差异。目前无人机的飞行控制率设计中普遍采用的有 PID 控制方法、模糊控制方法等等。下面我们以固定翼无人机的俯仰姿态控制为例，来介绍各种常用的飞行控制方法。 PID 控制， PID 控制又叫比例、积分、微分控制。 PID 控制器作为最早实用化的控制器已有50多年的应用历史，而现在仍然是应用最为广泛的一种工业控制器。 PID 控制器简单易懂，使用中不需要精确的系统模型等先决条件，因而成为应用最为广泛的控制器，在无人机的飞行控制中也得到广泛的应用。 PID 控制使用中只需要设定三个参数 KP、KI 和 KD， 分别对应到比例单元、积分单元和微分单元控制。在很多情况下并不一定需要使用全部的三个单元，可以选取其中的一个或者两个单元，但是比例控制单元是必不可少的。比例控制，比例控制器的输出与输入误差信号呈比例关系。当仅有比例控制时，系统的输出存在稳态误差。积分控制，在积分控制中，控制器的输出与输入误差信号的积分呈正比关系。比例加积分，也就是 PI 控制器，可以使系统在进入稳态后没有稳态误差。微分控制，在微分控制中，控制器的输出与输入误差信号的微分呈正比关系。自动控制系统在克服误差的调节过程中，有可能会出现震荡甚至失稳，增加微分项能够预测误差变化的趋势。这样具有比例微分的控制器，也就是 PD 控制器，就能够提前使得抑制误差的控制作用等于零甚至为负值，从而避免被控量的严重的超调和震荡。以固定翼无人机俯仰姿态控制为例，我们采用比例微分控制，可以得到如下的控制率。其中 KP 和 KD 分别是比例系数和微分系数。那么这些系数可以通过对无人机的动力学模型分析以及人员的调试经验来不断的调整。模糊控制，模糊控制也是无人机飞行控制中所常用的一种飞行控制方式。模糊控制是基于模糊数学的基本思想和基本理论的控制方式，它具有如下的特点。第一，模糊控制无需知道被控对象的数学模型。第二，模糊控制是一种反映人类智慧思维的智能控制方式。模糊控制采用人类思维中的模糊量，如高、中、低等，而且呢，控制量由模糊推理导出。模糊控制容易被人接受，因为这里面所涉及到的核心的控制规则与人的思维形式相一致。同时模糊控制构造较为容易，鲁棒性比较好。
在人员操控无人机飞行时，飞行操控手通过观察无人机飞行姿态和轨迹，对其飞行进行控制。当操纵人员获得观测数据时，根据所积累的知识和操纵的经验做出决策，并采取相应的控制动作。显然，这种决策过程不是通过精确的定量计算，而是依靠定性的或是模糊的知识。例如，在纵向姿态控制时，操纵人员所感知的只是纵向姿态的概念量，比如说俯仰角非常大，他使用这一概念与头脑中已经有的控制经验和模式相匹配，得到俯仰角非常偏大，应该推杆使升降舵较大的正偏的推着，进而由控制机构将推杆使升降舵较大正偏按照某种定量的值来执行，从而完成整个飞行控制的一个循环。在无人机模糊飞行控制率设计时，一般具有如下步骤。第一，需要建立无人机的各个状态参数以及控制量的模糊集合。第二，按照一定的模糊规则确定模糊控制表，得到模糊关系。第三，根据模糊关系进行模糊运算，得到相应的模糊控制量。最后，根据一定的去模糊规则，将模糊控制量转换成精确的数值，得到不同的状态参数组合下的控制量输出，绘制出模糊控制的表面图。在固定翼无人机俯仰姿态模糊控制率设计中，可以采用俯仰角实际值与期望值之间的偏差以及偏差的变化率来作为状态参数，升降舵偏角作为控制量。这里边所提到的偏差变化率，在一定情况下就等于俯仰角变化率，前提是俯仰角的期望值不变。首先，我们要建立状态参数和控制量的模糊集合，对状态参数，也就是俯仰角的偏差、偏差的变化率和控制量，也就是升降舵偏角，按照一定的精度，在一定的范围内进行模糊化处理，并且以模糊集的形式来描述。其次，建立模糊规则表，得到模糊关系，根据人员操纵经验归纳出模糊规则表，即得到在不同的状态参数组合到控制量的模糊推理，根据每一条推理规则就可以求出相应的模糊关系。再根据模糊关系的合成法则，我们可以建立整个系统的总的模糊关系，根据模糊关系进行模糊运算，得到相应的模糊控制量。最后，根据一定的去模糊规则，将模糊控制量转换成精确数值，得到模糊控制表面图。对于任意的一组俯仰角偏差和偏差变化率的组合，都可以获得相应的控制输出。在实际飞行中，根据每一时刻的状态参数，能够实时的直接由模糊控制规则表面来得到相对应的控制行为，而且在离线状态下能够根据实际情况对控制规则表面进行检验修正，使其符合控制的实际要求。无人机的飞行控制任务复杂，控制对象特性差异巨大，需要根据实际的情况来选择 PID 方法、模糊控制方法或者其他类型的控制方法来设计无人机的飞行控制率。